非常感谢，非常感谢，很高兴见到你。今天我们宣布成立美国战略关键矿产储备，这是有史以来第一个关键矿产储备，大家对此已经听闻很多了。我身后站着世界上最顶尖的专家们，用于紧急情况下的民用需要。我们很高兴，通用汽车的首席执行官玛丽巴拉也出席了今天的活动，她正在创造记录，是吗？我听说你们做得棒极了。24小时不间断的运转，你们的工厂，而且你们还在建造全新的工厂，太棒了，玛丽，干得非常出色。当然，这也有赖于你们有一位知道自己在做什么的总统，但这确实是一项伟大的工作，我为你们感到骄傲。还有艾芬豪矿业的创始人兼执行联席董事长罗伯特·弗里德兰，谢谢你，罗伯特。同时也要感谢各位部长马可·卢比奥、斯科特·贝森特、道格·伯格姆、霍华德·卢特尼克，以及进出口银行董事长约翰·约瓦诺维奇，还有参议员伯尼·马里诺和众议员弗伦奇·希尔以及布鲁斯·韦斯特曼。谢谢大家，谢谢你。弗伦奇，多年来美国企业在市场中断期间一直面临关键矿产耗尽的风险。今天我们正在启动一项名为矿产宝库计划的项目，以确保美国企业和工人永远不会因任何短缺而受损。我们不希望再次经历1年前的困境，尽管它最终还是解决了。谢谢。正如我们长期以来拥有战略石油储备和用于国防的关键矿产储备一样，我们现在正在为美国工业建立这项储备，这样我们就不会遇到任何问题。这项历史性举措将结合进出口银行的100亿美元融资和20亿美元的私营部门融资。我们甚至预计美国纳税人将从用于启动矿产宝库计划的贷款利息中获利，这是一件了不起的事情。他们已经谈论了很多年，其他总统只是空谈，但他们什么也没做。在过去的1年里，我的政府采取了非凡的措施，以确保美国拥有我们所需的所有关键矿产和稀土。我们正在投资采矿项目，真的，我们正在加快联邦许可审批。你们知道，联邦许可，其中很大一部分是里泽尔丁的功劳，他表现出色，但联邦许可确实非常重要。我们正在这样处理矿山的许可审批，以及与世界各国签署重要的关键矿产协议。我们与所有国家都相处融洽，每一个国家都是如此，他们希望处于适当的地位。今天我们与世界各国合作得非常好，我们正在以这项至关重要的新储备为基础，巩固这些成就。现在我想请进出口银行董事长约翰·约瓦诺维奇讲几句话，随后是来自商界和国会的朋友们，我们会讨论这些，但今天我们有一些非常棒的商界领袖，最优秀的都在这里。约翰，如果你能先开始，那就太好了。谢谢。谢谢你，总统先生。总统给了我们一个非常明确的指示，与其说是明确的指示，不如说更像是一道命令，要求我们找出如何在美国历史上首次建立一个战略关键矿产储备，以造福非军事制造业综合体。挑战是巨大的，不仅仅是因为以前从未有人做过总统先生，而是因为我们知道您期望我们以一种宏大的方式，以一种可扩展的方式，以一种旨在实现长期成功的方式，以及以一种有助于振兴我们国内采矿业的方式来完成任务。但最重要的是，最关键的是，它不依赖美国纳税人的补贴。所以这正是我们所做的，总统先生。您今天宣布的是一个真正独特的美国式解决方案，它将我们世界上最好最大的资本市场与我们的制造商、创新者、矿工结合起来，所有人都共同努力，使这成为可能。现在这些事情的发生离不开行业内最优秀、最聪明的人才的参与。总统先生，每个人都希望与本届政府、与您的政府合作，这里的关键因素是您的行动号召。您的行动号召使我们能够将市场上最优秀的参与者，有时甚至是彼此最激烈的竞争对手聚集在一起，让他们共同努力，提出一个创造性的解决方案。现在除了我们在进出口银行的优秀团队，他们由布莱恩·格里利、杰夫·威尔逊、莎拉·维特以及许多其他人领导夜以继日的工作，我们还受益于有最大的制造业首席执行官、最聪明的市场参与者参与其中，所有人都致力于解决这个问题。所以我们通过矿产宝库计划所做的，
就是将资本解决方案与我们最需要的东西结合起来。最棒的是，美国纳税人将从资助历史上第一个战略关键矿产储备中获得回报。我们感谢您，总统先生，感谢您促成这一切。今天在座的所有人都帮助促成了这一切。我们的内阁部长们，我们的顶级首席执行官们，他们的团队，顶尖的市场参与者们，无论是通用汽车、杰瓦诺瓦、波音、克莱恩、谷歌、摩科瑞，特别是布莱恩、法利克、哈特里、托卡斯，还有我们的朋友罗伯特·弗里德兰总统先生。我们所有人齐心协力，为您也为美国人民实现了这一切。这样，全国各地的制造商和工人们就可以放心，在他们最需要的时候，他们会得到所需的一切。你们用这个方案涵盖了所有的一切。我们不只是处理部分矿物和稀土，而是所有，对吗？磁铁呢？我们专注于关键矿物清单上的所有原料。我们预计，我国优秀的制造商将带领并催生更多的解决方案。干得好！非常感谢伯格姆，请。总统先生，我再次呼应约翰所说的，向您表达由衷的感谢。您上任伊始就设定了方向，在过去1年里，您为我国的采矿和矿产行业所做的贡献，可能超过了历史上任何一位总统，就像钻把宝贝钻把一样。您现在说的是开采吧，宝贝，开采吧！在我国，您通过股权交易引领我们，美国首次主导股权交易，以帮助维持和平衡这个市场。您通过琥珀之路项目解锁了阿拉斯加，这在阿拉斯加开放了1700多个采矿权。当然，在美丽的清洁煤方面，我们有与煤炭共存的关键矿产，我们也已经解锁了这些资源。拜登政府在过去4年里没有进行任何煤炭租赁，您已经完成了数亿吨的煤炭租赁，这将有助于降低美国的电价。许可方面，您在讲话中提到了这一点，有些许可拖延了29年，去年在您的政府下，他们在4个月内就完成了；在您的紧急授权下，有些许可甚至在短短12天内就完成了。您帮助创建了一个国家联盟，以帮助平衡我们在关键矿产领域缺乏正常运作市场的情况。您率先与澳大利亚、日本、韩国、沙特阿拉伯和泰国合作。本周我们将宣布另外11个国家加入这个国家联盟，作为全球联盟的一部分。在此之后，还有20个国家在筹备中，希望在您的领导下加入，以促进关键矿产的贸易。今天我们站在这里，正是因为所描述的团队合作。如果没有您组建的杰出内阁，这一切都不可能实现。马可·卢比奥、斯科特·贝森特、霍华德·卢特尼克、克里斯赖特以及许多其他人都参与了通过这一愿景促成此事。今天与我们站在一起的，还有我们国会杰出领导层的一些主席，他们也支持了这项工作，并帮助我们找到了在没有拨款的情况下完成这项工作的方法。这项工作没有动用纳税人的钱，当然还有我们在白宫的现场团队，包括大卫·科普利以及国家安全委员会的所有其他人。大卫领导着全球供应链的工作，还有与进出口银行团队合作的人员，他们夜以继日的工作促成了这一切。所以再次强调，当您领导，当您提出挑战时，团队合作就会发生。然后我们今天就站在这里，这是进出口银行历史上最大的一笔交易，规模是之前的2倍多，这将有助于推动国家安全。这对美国制造商来说是件好事，这对美国工人来说也是件好事。祝贺您，川普总统。先生，正如您常说的，经济安全就是国家安全。如果我们无法掌控关键矿产、钢铁生产和工业基础，一个国家就没有主权。感谢在座各位的努力。在您的领导下，这是一个只有您才能促成的公司合作项目。我们正在收回我们的主权。我们将实施这个矿产宝库项目，第一个战略矿产储备。我无法形容这有多么创新和令人兴奋，它将为我们未来提供的安全保障水平是惊人的。您那位即将上任的新美联储主席做得怎样？进展如何？他开局很顺利，他有很强的信誉度。像众议员希尔和参议员马里诺这样的聪明人都已经认识他了，美国人民会逐渐了解他。重要的是，他们将能够信任联邦储备银行来为他们引导经济。他会做得很好。
霍华德，请。前几任总统把美国视为理所当然，他们让我们的关键矿产只被中国控制，他们让我们的采矿业走向崩溃，关闭了所有的矿山，关闭了我们的燃煤电厂，而中国却在开设新的矿山和电厂。他们让我们的汽车工业，对吧？我们过去在美国生产75%的汽车，而当拜登卸任时，这个数字低于50%。我们只是任由所有这些产业从美国被摧毁。感谢上帝，你现在坐在这个位置上，正在改变这一切，并把它夺回来。我们正在夺回关键矿产，我们正在夺回采矿业，我们正在夺回汽车工业。你们会看到我们夺回制药业，我们将会夺回半导体产业。没有你的领导，这一切都不可能发生。在你的领导下，站在这里是最令人兴奋的，因为我们正在让美国回归正轨，再次伟大。国家防卫战略说，美国将为欧洲防卫提供关键但有限的支持。有限的支持是什么意思？美国还会提供什么？以我们和欧洲相处得很好，我就是这样，因为你知道，别忘了，我把国内生产总值从2%提高到了5%，没人认为这可能。他们给了我们很多钱，我们有最好的军事装备，我们正在把它卖给北约。我和他们相处得很好，但欧洲必须小心，因为你知道，有人说在移民和能源问题上，欧洲已经面目全非了。你知道，他们有很大的潜力，在英国，他们有北海石油，但他们基本上把它关闭了。然后他们从挪威购买能源，挪威的能源也是来自北海石油。所以你想想看，挪威拥有数万亿美元的财富，他们必须小心。你需要能源，你不能依赖风力发电机，你应该靠能源赚钱，而不是亏钱。所以我非常失望。听着，我爱欧洲，我爱欧洲的人民，他们必须非常小心，他们正处于一个临界点。你们有巨大的移民问题和巨大的能源问题，这是一个糟糕的组合。所以，总统先生，昨天您说您正在与一些人就古巴问题进行对话，您希望达成怎样的协议？是与古巴政府，还是与古巴人民？他现在是一个失败的国家。而且他们没有从委内瑞拉得到任何资金，也没有从任何地方得到任何资金。它是一个失败的国家，墨西哥将停止向他们输送石油。所以我想照顾那些来自古巴的人民。您知道，我们有很多人是从古巴来的，他们被古巴驱逐出来，或者逃离了古巴，他们乘坐木筏过来，他们穿越了鲨鱼出没的水域。我不知道他们是怎么做到的，那是很多年前的事了。很多人想回去，很多人想至少探望他们的亲戚。我认为我们已经非常接近了。我们现在正在与古巴领导人打交道。关于伊朗，您能说说您采取军事行动的底线是什么吗？我不能告诉你们我将要做什么，因为现在我们有一支庞大的部队正前往那里，就像我们在委内瑞拉做的一样，甚至规模更大。他们很快就会抵达。我想看看能不能谈一个协议。我不知道这是否会发生，但是我的意思是，如果我知道，我也不会说，我不会告诉你们的。如果我告诉你们，那将是非常愚蠢的。但是现在我们正在和他们谈话，我们正在和伊朗谈话。如果我们能达成一些协议，那将是很好的。如果我们不能达成协议，那么可能就会发生不好的事情。总统先生，关于政府停摆，您认为这个问题能得到解决吗？您有没有得到来自众议院共和党人的保证？好的，我跟约翰逊议长和图文领袖都谈过，我认为他们离达成解决方案已经很近了。我们当时的国内生产总值是5.6%，因为42天的政府停摆，我们损失了1.5个百分点。你们想想看，我们本来可以达到7%的，从来没有人见过7%这样的数字。而且我认为，霍华德，我们确实损失了1.5个百分点，对吗？停摆确实造成了1.5%的损失。而且这对我们国家非常不利，但即便如此，我们仍然取得了有史以来最好的数据。你们知道，我们做得很好，我们正在克服困难。但是我要说的是，我多次与舒默参议员交谈过，我认为他们也不希望看到政府停摆。